就不手可以低一下，因为你长期要上晚班的嘛。你这个眼药水不认识？石头还有在重庆吗？我们好久没有一起吃火锅了。你跟谁一起吃火锅？你跟石头一起吃火锅啊？你跟石头认识吗？这个香草哥。香草哥，你跟石头认识吗？你应该跟他不认识吧？我跟石头认识，石头，我们两个人认识有多久了呀？我们14年认识的吧？石头，换一下裤裆，我们是不是14年的时候认识的呀？不认，我也觉得你应该不会认识他。换一下裤裆，换一下阿莫。哎，石头，我们是不是14年认识的？应该是14年的时候认识的吧？我记得那个时候我刚刚换房间，换到那个房间去，然后。你是雅琴的粉丝，你现在跟雅琴还有在联系吗？应该是14年，因为我记得很清楚，我14年的时候认识，石头化成灰你都认识他的。啊，天哪，这个香草哥你是疯了吗？你是不是疯了？我怎么感觉你像是捣蛋的呢？这个香草哥哥，我怎么觉得你是捣蛋的？你怎么见谁都说认识？被我撬了，哪有被我撬的？真是的，欢迎一下赏金猎人。我跟你说，我从来不挖别人的粉丝的，好吧？都是别人的粉丝自己来找我的。欢迎一下小绵羊。就像那个时候，就像那个时候，那个。妖帝嘛，妖妖的那个妖帝，然后我都没有怎么跟他讲话。是有一天我在私麦上面，然后我在抽烟。雅琴现在还在直播吗？雅琴现在应该没有在直播吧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从那个群里面退出来了，我也很久没播了。是不是重庆那个石头啊？不是啊，重庆的石头，我也很久没上9158了，都没上。都很久没播了，现在9158不行了。9158自从搞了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搞着搞着，然后就搞不行了。欢迎一下住在董永，非常调戏鬼。哎呀，道士哥，道士哥哥你来了呀，道士哥哥。假道士，不对，应该是真道士。喵播才有国际观。是啊。不过你要说以前真的刚刚第一开始的时候，很多聊天室像那些直播，像那种直播平台，然后都还没有，对，像以前的时候，最先第一开始的时候，那个9158还可以，9158 YY 都还可以，现在也都差不多都不行了。你不觉得这儿也乱七八糟的吗？不是说乱七八糟的。我是说，不像，因为我们以前是属于那种多人聊天嘛，我们是需要在电脑面前接档的。然后，这石头不是做木门的吗？做木门的，不是啊？哎，香草，你能告诉我你是谁吗？你不能是个石头，你就觉得是哪里哪里的呀？我也不知道。欢迎菜菜的小可爱。我们以前就是玩游戏啊，知道吧？我们是那种游戏主播，就是玩游戏的，不像这边就是一个直播室啊，然后一个人在上面说啊那种。以前是粉丝也可以连麦啊，也可以玩游戏的。这哥们是谁啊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也不认识他，我不知道他是谁。我也不知道他是谁。欢迎一下白白啊。进来的小哥哥点点关注啊！主播五个喵加微信啊！想要加主播微信的小哥给主播刷五个宝宝，五个喵宝宝加我微信啊！请问这可以连麦吗？这里不能连麦呀，这里可以 PK 吧？有一个 PK 模式，有一个 PK 模式。欢迎一下新进来的宝宝，这边不可以连麦，还没有那种连麦功能呢，只有一个 PK 模板，就是可以两个人一起播的。谢谢神州男呢，欢迎明天的明天，可以连啊，
你在这个平台多久了？我在这个平台没多久啊，我在这个平台现在是第二个星期，然后五个月之前播过一个月，然后被封号了，后来我就休息了。五六个月之前，我加起来播也播不到一个半月吧，没有一个半月。谢谢刚刚那个小哥哥啊，欢迎再回眸一笑。可以连吗？我不知道。来，欢迎一下老乡，听你说就知道。什么叫听我说就知道啊？是不是我懂得不太多？是不是我懂得不太多？可以两个主播连吧？对啊，又跑这来了。所以说你就不要走嘛，真是的，到处乱跑什么？就在这里陪你老乡我说说话不好吗？再跑吧，就夸着大胆他。来，欢迎一下瞎搞。我认识你多久了？我有经常看到你进我直播间里面，然后粗粗进进的，然后正儿八经的聊天也就今天，是吧？是不是？我经常看到你们逗我回个座，逗我回个座，你们哪个高子把你夸着大胆他。感觉你不太懂这个平台。我不太懂这个平台是吧？是不是因为我没有骚，然后没有浪，所以说你说不懂？这个平台的女主播个个都性感的，我不性感吗？怎么打不到嘞？你妈怎么又不在武汉？你妈怎么要是到武汉，你妈做个第一次客，你妈把你夸子打蛋他一下的事好不好？分分钟的事，不要惹我，不要惹我，欢迎一下黑的捧场。一半一半呐、啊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是那种比较文雅的骚，你知道吧？我是那种既卖得了骚，然后又可以可爱的那种。白天比较不能骚，我不知道哎。你在孝感？孝感呐、啊，孝感米酒。你为什么去孝感？去孝感干嘛？你到孝感去干嘛？晚上10点到2点比较多啊。明天才回武汉，你到孝感去干嘛？去出差吗？武汉的丫头摸完猫的斯文的嘞，摸羊猫的斯文的，我觉得有啊，我就是那种斯文的那种。我跟你说，我不直播的时候我蛮斯文的。我跟你说，其实怎么说来的，武汉的女孩子吧，就是只能说是那种比较性子比较直啊，然后说话就比较大大。